好我是一茬子。这玩意儿是真的喝不进去。给你，我喝不上来。这里我也无福消受。宝愧是水果之王呀，就是香。突然觉得它这么香，这满满的一茬子。怎么感觉奇奇怪怪的？真香！冰镇过的榴莲更好吃啦。这两个还真难选呀。这纳豆还带拉丝儿的呢，还拉丝儿呢，真高兴！咋还跑了呢？足以见证这纳豆的威力呀！轮到我对我使吧，这两个奶酪人吃定了！咦，知道我刚刚的感觉了吗？你俩是掉臭水沟里了吧？